很简单嘛，民众党应该要支持查到底啊。现在有人行贿这件事情，就表示说有犯罪行为。没有，那我可以补充一下电车痴汉怎么说吗？他说罗织入罪，乱七八糟的说法。我想再度强调，民众党在收政治现金的时候，就是依法处理。税公。黄国昌很爱钱呢、啊、他的故事以后有机会再讲。总之我的逻辑，这是我们开一个特辑，好不好？电车之案之我的逻辑很简单呐、啊，你们要支持，我跟你讲，民众党支持者要支持要支持黄国昌，要支持柯文哲，我觉得没有问题。嗯、但你不能用破坏法治的方式来支持黄国昌。嗯、就是说今天的状况就是好了，我们为什么可以允许黄国昌乱讲？是因为司法系统存在，黄国昌也存在，那你乱讲就算了。嗯、可是黄国昌是要摧毁司法系统的。如果有一天司法系统不在，就啊，他因为照他讲的啊，我们都正常，你们都押人取供，你们都政治破坏，你们都司法追杀，然后司法系统不要了，你们、民众党所有人都觉得司法系统不要了，那黄国昌要当什么？当天平吗？当那个拿棍子的女神吗？当法院吗？那他要先改一下性别，他无法当女神。那也不是，没有性别也不是重点，他那一根要公平嘛，才能当天平嘛。对了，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黄国昌在那边瞎掰哦，实在是我坦白讲愧对他法学博士的称呼啦。是，因为你们要在政治上怎么玩哈，我真的都没有意见，但是你不能因为你们的主席被关，你就连司法一起攻击，那没法搞啦，好，没有比较搞。然后再来，民众党应该要支持审判，原因是什么？因为有人行贿，表示有犯罪行为了嘛。嗯、那有犯罪行为，表示你们民众党有人收钱嘛，对不对？也有可能是周瑜修啊。已经切割了，已经切割，不是那个已经收钱的被开除，不是党员了。没有啦，他没有说李文忠收钱呐、啊。哦、嗯。李文忠还没承认呢呀、啊。哦。这边还有那个判决确定前应推定无罪啊。对对对。所以李文忠还没有承认嘛，他、表示你们民众党有人收了钱，没跟柯文哲讲嘛。所以现在是怎样？台湾的司法在帮民众党除虫，哎，对不对？说不定是《无间道》啊！周瑜修出来的时候，后面还有《无间道》的音乐，哒哒哒哒哒。然后呢？哎，我忘记了。我想当个好人。对，去跟法官说，看他要不要让你做好了。说不定是周瑜修拿的、啊。无罪推定，无罪推定。没有啦，我跟周瑜修拿，我的意思是这样子嘛。但是周瑜修人还在外面嘛？啊，说不定是李文忠拿的啊，他还在凹啊。说不定是柯文哲啊，所以司法在帮民众党除虫，哎，对，对不对？所以民众党其实应该是要谢谢他们、啊，对，民众党全力支持北检，哎，是谁拿了我们的钱？讲好政治要清醒的，把给我赶出民众党，对不对？要这么嗨嘛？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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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不能要抓之前都要抓之前都说哦啊，我们这个政治要清明哈、哦，不可以贿选，过去都官商勾结，刀叉吃人肉，只能攻。主要虎骨上级娘的，大家人还是你看哦，没有司法追杀哦，我想不能要人罗织罪名哦，乱七八糟哦，对嘛？所以现在的阶段，好，请民众党支持要了解，现在是台湾的司法要民众党除虫，嗯，好，我没有说是柯文哲，好，也没有，也不知道是周瑜修还是李文忠，不知道是谁、哦，但是因为朱亚虎说啊，我就有送钱去民众党啊，马上修理啊，所以我们现在在帮他问。哎，现在是这个样子，所以民众党应该要全力支持查办嘛。嗯，好、哦，这第一个道理。但是李文忠跟朱耀武这两个各有一个问题啦。第一个是他们说开除了，开除了就没事了吗？不可能嘛。然后再来有一个问题，其实记者应该要当枪追问，根据什么开除？嗯，根据是起诉开除，不是是羁押开除。哎 ，Grace， 你比较有交过10,000块的，没有？他就根据这个要找一个人背罪嘛，他就李文忠，要有人检举，没了。李文忠就这样，就这样而已。而且他们不用开会，就直接说开除就开除了。对啊，他开除是什么意思？他开除的意思是李文忠有收钱呢。对啊，你到底是力挺还是不挺？因为他现在也没有被起诉嘛，对不对？哦，对啊，他就只是被压而已。对啊，也不知道是因为政治现金。压是单据，嗯，对，这个我跟你讲，一个政党是这样子，我今天要对你处理的时候，不管是申诫、停权、开除，你要把道理讲给大家听，而且要一致，对，要一样，要一样，一不一样再说啦。因为标准要一样啊，标准要一样啊。因为有中常会投票的问题啊，有可能今年要初选，明年不初选，不见得每年都一样啊。哦，标准是会浮动，没有错。但是道理要讲清楚啊，你是因为做账做不清楚开除的，还是因为羁押开除的，还是因为拿钱开除的？你要讲清楚啊，因为是柯文哲的同学，不然其他党员在那边想说啊，我以后做什么事情会被开除？还是像 Grace 一样，他可能闭门会议的时候会臭干柯文哲？还是李文忠想当党主席，有我们不知道是你要讲清楚啊，对不对？我是因为贾老二的关系被开除的啦。对，所以
他如果是他不要今天超车超太快，慢一点慢一点。没有那个，我怕网友受不了。民调民调民调哦，党主席加好二被开除的。好，对，你不能罗织罪，他这个才叫罗织罪名啊！你开除的时候没有讲清楚。对。对不对？是哎、欸，真的他没有讲理由、欸，没有讲理由，他只讲说他被开除，然后不是党员，然后就在他、啊、没有理由，党员要怎么遵循？嗯，你今天开除他是因为账做不好，所以可以拿钱吗？拿钱没有关系，拿钱不会开除。哎、欸，这他看怪怪哦，还是说不能拿钱啊？但是怎么样可以乱假账，很负责任的不知道，就他没有理由。这个就是我常在讲的，一人政党最大问题就是想办谁就办谁啦、嗯。你今天到底是什么理由？谁规定的？嗯，你是去，所以有些人可以拿200,000嘛，啊，有些人就可以开除了这样子。对，理由不一人政党就是瞎掰啦。最后我要讲一点点、嗯，这上面有提到一个名字叫中石化。对，中石化在这里，中石化。我跟大家报告，我们在这几年看到的沈清，这几个月看到沈清健的新闻，你就会想到什么？桃珠引援、何亚郎、刀财团吃人肉、金华城容积率，对，感觉他好像是一个事业成功的商人，对不对？嗯，吃大餐。餐啊、哦！他以前金华城啊有叫他儿子去中国发展，结果那一次发展之后，噼里啪啦破产。嗯嗯，了几百亿，所以他在中国跟台北的投资多数是赔钱的。赔钱之后怎么办？利用朱亚虎在国民党中常委的身份去拿本来国营要转民营化的中石化公司。对，那中石化他们，我坦白讲，他们有没有认真经营我不知道，但是他们最擅长的就是卖地。那这个就是整个把主产给他，这个就是国库通党库，党库通那个内库。私库，哎，私库，私库，哎，那好了，不管了。那我的意思就是，我跟你讲，你知道私人的户头，所以第一个他不是成功的商人，第二个你知道这些地在哪里吗？你知道中石化在台湾的地在哪里吗？不知道，在高雄的亚洲新湾区。哎呦，所以光亚湾区啊，到今天哦还在卖哦，到今天哦，中石化、哦，对、嗯、他们就把国家的地变成他们公司，然后再拿出来卖，已经卖了几百亿了，已经到今天。这已经卖了百来亿了，难怪有那么多钱啊。对，所以他们根本就不是什么大家讲的什么买空卖空的挖哥，他们就是一直利用政治的权利得到的钱啊，把这个主产国家的财产把它这样子就这样消消消消消，而且他从来就不是什么成功的商人，他从头到尾都是用政治在经营商业的商人，不然他干嘛当国民党的中常委、啊、原来是这样。但是 Grace 这个案子讲到现在我们这样讲超过一个月了，对不对？有，如果是这样子来讲的话，民调是不是到了一个谷底之后就会跌升反弹？我讲哦、喔，很有趣啦，柯文哲消失，民众党好感度回来5%，哎、欸，是不是？哎、欸，真的哎、欸，对啊，柯文哲消失，民众党少5%，就表示是好感增加了嘛？对，居然讨厌，我想柯文哲消失了这么久，居然。讨厌他的人减少5%，你看民调是不是就出来？所以这代表什么意思？这代表这很奇怪，而且我跟你讲，最近民众党不是说有啊，哦，把那个电视台剪掉，哦，都来开 YT 频道。嗯嗯嗯。结果你知道柯文哲不在，柯文哲的 YT 频道都破万人、破20,000人在看直播，也成长了。对啊，都超越黄国昌嘛。那怎么办？所以柯文哲不在，柯文哲的频道更多人看。那所以民众党真的要改朝换代，有人黄袍加身了。所以我建议啊，李文忠赶快认罪，这样柯文哲以后啊，哦，会让民众党好感度又再回来。所以就永怀领袖，对，就永怀领袖，怀念就好。他就变成是一个缅怀等级的 哦，跟蒋经国一样，是差不多是这样。所以我觉得这状况是这样啊。刚刚我觉得三 Q 哥讲的非常正确啊。现在是我们全台湾请全力有没有在如此焦灼的状态？不让他空转在干嘛？你知道吗？嗯，在帮民众党排毒啦。李文忠现在是这样，李文忠跟朱亚虎之间产生的是认罪与不认罪之间的矛盾。嗯，一个认罪，一个不认罪，所以朱亚虎有可能成为金华城全案的一个破口嘛。嗯，那来了，那他们认罪与不认罪之间，他们是认了什么？就是说朱亚虎认了，我付钱嘛，我有付，哦，我有给出去。那李文忠不认的是什么？我没有拿，没收到。对他讲，我没有，他可能说我没收到，他可能就没有。好，重点来了，多了一条叫刑法的第342条，这个跟其他人有差哦。李文忠多了刑法的第342条，这什么意思？这个意思是说为他人处理事务，嗯，
然后呢，意图为自己或第三人不法的利益，然后来办这些事情嘛？那这就是在于第三人的不法的利益。第一个，所谓李文忠有没有帮柯文哲办一？第二个，李文忠有没有在没有柯文哲的同意下去办？这都是所谓的背信罪。哦，所以他就是还多了一个背信罪在这里。对，他跟其他人差别，其他人都是贪污自治罪条例嘛，他有贪污罪条例。那所以李文忠很明显现在就是那个很，也是那个很重要，在钱送出去之后那个 key person， 对不对？对，所以黄国昌你不能讲什么罗织入罪，我们剪掉很细腻，哎，是帮他多了一个背信罪，就是说你无法判读，现在目前啊，我们还没有资讯去判读说李文忠是对谁背信。对，他会不会对柯文哲背信嘛？那其实这个东西明明黄国昌法学博士，哎，啊，他为什么居然看得没有你仔细？为什么完全眼睛就遮掉？因为他最担心的是什么？就是民众党的政治现金的问题。民众党的政治现金啊，因为四叉猫的关系，爬梳出来，2020年的3月24号到26号三天嘛，对，三天里面有七个员工，然后每一个人凑满30万，总共210万，就是这个行为跟2024很像啊，对，202499999那个，对啊，99999，对不对？五个九，31个人有这样，然后有310个人是匿名，然后所有的现金捐款匿名的加起来有1.9亿。我问你，这个会不会是2023年的放大版？同样的套路，先试过一遍，啊，觉得哎，安全不错，试起来蛮好的。所以黄珊珊，你黄珊珊之前去 America 之前，他开记者会跟大家讲说什么？这些人都是有血有肉有账户哦。然后他说这些人是不是找不到的哦？所以我跟你讲，你黄珊珊建议你啦，啊，找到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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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你赶快叫民众党赶快把这些东西好好的整理，因为他们说他们只是不小心勾错了。这种就像是我打电话给 Thank You， 我喝醉的时候，打给他说我爱你，然后醒来之后就他不好意思，我不小心打错了，不是要给你的 Thank You， 你不用开心一个晚上。对对对，隔天很抱歉，我不会，我会报警。他其实是要打给吴征的，报警有两种。哦哟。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嘛，很多事情都是有些人是单方面想嘛，是单方面思考，搞不好根本没那回事，都是我们多方揣测嘛，都是我们，对不对？刚刚已经示范给大家看了嘛，他要报警我，还是他要报去警察局报警？这两报警有两个诠释嘛，是，所以就来讲，我们讲李文忠的背信罪也是两种诠释啊，是他帮第三人办事，那个人是不是柯文哲？还是说柯文哲没有允许他，他去办了这种事？这罗廷伟，我不知道你爸搞村呐。我讲罗廷伟就是小草，标准的草啊，摇过来摇过去。罗廷伟是太阳花世代啊。罗廷伟是太阳花世代的时候，伊人搁是台中嘛，因老爸开牛肉面叫老罗牛肉面嘛，爱叫做小罗。伊迄时太阳花世代的时候，耶，是因老爸的牛肉面店啊，大几块牌啊。你只要出示太阳花世代的太阳花运动318学运嘛哈，你只要出现那个。任何照片啊，什么什么你去客回来文宣，古茂宇拢搬家。了后，林佳龙做市长，我有成立一个青年议会，台中市青年，台中市青年议会去有台中市议会，每个臭头呢，伊讲你讲个弄个体制外的，伊还是要培养少年人，无分党派，罗廷伟是议长呢，议长呢，好，安尼个栽培栽培啊，选里长，选里长做一届，想要选议员。要选议员来找民进党，民进党一选区选五个，民进党提名三个老将，国民党两个，拢抹了嘛？民进党伊三个无可能让嘛？到尾去挖国民党诶，郭林亮搁去找时代力量诶，所以全台中拢知影代志。到尾是入去国民党了，就对卢秀燕啦。伊当然对卢秀燕，卢秀燕不管走到天涯海角、台中市任何角落，伊都徛到卢秀燕那边。然后过去咧是啥？拢讲是因客囝，所以他培养了一个个性，就是讲。投机，然后跟着刘秀燕，刘秀燕嘛是安尼，刘秀燕表面搞得就好哦，那但是刘秀燕做那些政治上的那些动作啊，哦，比谁都狠，可是他表面上看起来哦和和气气，如妈妈，罗廷伟起码得些耳案呢，
所以虽然你进行是这个应该是四五月吧，你李焕英迄阵咧国会扩权、国会改革迄站有无？有一个镜头，哦，啊伊走来遐，你迄阵我会记你在交迄个部的副军旗，两个在咧干嘛？啊，迄个柯总长嘛，一个干就是后边迄个问遐，明日你唔知讲啥就对，讲较甜，大家免来协调。香港一个少年在走，啊，这个画面，这个画面，哦，哎，为什么会改金龙？我叫这个画面，对吧？啊，你讲。大家讲话讲得好好的，都还在笑，罗听海出来，来，阿哥把副军旗讲啊，卖了卖了卖了，啊卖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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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副军旗哥搞迄个罗听海杀招，好，为什么特别举这个画面哈？这个画面对台中人的冲击很大，林克林怎样？这个画面对台中人冲击很大，罗听海的双臂啊，一起对喷射车，嗯，大刚对喷射车。无粪扫车就骑卡拉车，骑卡拉车后壁插一支旗啊！哦，都在街头巷尾安尼弄来弄去啊！姐姐好，妈妈好，阿姨好，叔叔好，哥哥好，看足好嘞！看人安尼鞠躬，看到粪扫车对粪扫车，看人个姐姐粪扫坑口个，姐姐我帮你倒啊，帮你倒，力争上游，一直撞一直撞就对啦，撞到尾啊！大家讲这囡仔足乖，我顶下给你34岁呢，伊足乖。你都看到迄个画面，伊安尼足乖。所以我想话你讲，即个画面对台中人冲击偌大，伊是地方的形象是足乖。哦。伊所有脸书哦，都是亲子画面。嗯。都是办亲子活动，小朋友的图书、小朋友游戏、摆咧摆，弄咧摆这个地方。所以他在台中就是一个奶爸。嗯。哦，结果来台北了，母子出来。所以台中人刚刚讲，这都听未来台北学坏，恁台北吼拢安尼母子有诶无诶吼，安尼吼啊就学坏了。了，伊就变被人家发动罢免嘛，发动罢免了，你也看伊暑假哦，拢无听到伊新闻，比我乖的呢，这地方拢改，所以即道即个要通过即个预算之后，就伊程序委员，伊去遐伊嘛知影讲，伊若交国民党阁徛招会，大家阁要甲罢免，而且即道吼，内底因阮台中捷运南线嘛，旧年通过，今年会编迄个要动工的预算，迄算新兴计划，对，新的嘛。这条若动，台中捷运南线就个 delay。啊，伊个选区哦，这条捷运南线伊个选区占1/3。嗯。迄料位占1/3，迄个延宽2/3，所以伊会紧张啊。这若动落去，规群拢甲我加，所以你就知罗廷伟偌自私。嗯。伊无甲其他人讲哦，伊就母子出料，变讲大家拢要动，只有我罗廷伟没有，所以你们民进党不能骂我，因为我没有动。伊个病也是即出啦，哦，虽然啊，你是即个李焕英看即个政治人物来来去去，吼，少年的也有，老的也有。罗廷伟，你感觉足惊一个，伊讲啊，罗廷伟足乖的，所以一个政治人物一地方，一电视顶悬，交伊即道是脸书顶悬，佮到尾佮出来回信的，王宏威交罗志强，哦，佮带出来回信的，那像家长带囡仔出来回信的。另外一个讲，伊要做勇敢的国民党，不怕绿营，甲安怎就对啊？你看这种政治人物啦，你要想要通吃，甲我效果一下。我本地是想讲，你咧讲伊伫地方安尼遐认真，我唔好甲伊讲，伊这叫做力争上游。嗯。啊，但是我甲看看啦，安尼一下即窟，啊即窟无人食，跳即窟，啊即窟阁无啊，啊红树搭伊啊，啊阁飞来即窟，这个都毫无价值。政敌叫做毫无价值，你就不晓得你的方向要往哪里去。罗廷伟，我来讲的是较准啊。嗯。我较无咧乌白讲批评东叔的啊。嗯。啊，但是因为我唔捌伊。嗯。我过去拢唔捌伊，就是讲，这个少年呢，啊，咧奇怪，迄是迄阵拄啊，大家咧抢议场嘛，要入去嘛，啊，大家排队嘛吼，啊，就7点到暗，啊，大家拢入去啊，啊，伊就负责伫遐动，啊动，我是讲，啊，我讲，少年，你是甲我动安怎？你动5分钟啊呢？啊！伊就开始王定宇在里边，哎，我一个臭王定宇，一个叫，哎，取足草，唔知是不是？哎，这个唔知是无困难啦，哎，嘴难不离我家来，你知唔知？我讲，哎，啊，你要烧麦，你唔就去介绍，啊，无你要冤家，你就王定宇冤家嘛，无要紧。啊，是鸟我过，嘿。你哪我过啊？你甲冻掉是不冻？啊，过来，佮哇，邱意莹来，哎呀，甲骂你知唔知？邱意莹也骂，就拢骂。我讲，哎，少年嘞，我要行入去啊，你唔走哦？你要走无啦？你唔好伫遐挡路啦！啊，尾啊，我就
啊，别怕，我就不爱讲。不爱讲，你讲不爱讲。啊，不然我就不爱讲啊。哦，啊，就丁学忠啦，哦，啊来啊，跟张龙路，啊，就大家一堂混战嘛。混战。啊，去刚才去电视我白讲啊。嗯。我总理想搞偷袭啊！啊，安怎安怎？啊，我拄着我讲。哎、欸，你嘛去你嘛，莫乌白讲，要抢镜头嘛，我哪有甲你偷袭？我是为你的面甲你迄落落，我哪有甲你偷袭？咱两个面对面，我是免得甲你偷袭啦吼。伊、讲我甲打好啦，我哪有甲打好啦？我你妈呢？这阿姨在伫我面前，我头啊，我即摆伊就走去甲啊，就咧去甲报一道政党协商，无，伊先去甲韩国伊讲，去甲韩国伊道，韩国伊甲讲，兄弟，他妈的，你真的干他、喔！啊，我老公的安尼啊，这样子，你觉得你如果是你，你会怎么样？韩国就点点点点，无讲话暗嘛。嗯，啊，就过来，我就去，阮就三长拢就伫遐后壁，迄个后壁遐嘛吼，异常的后壁就伫遐，迄门都开开。啊，我知影遐足侪摄影机，啊，阮两个伫遐开讲，我甲副官级讲小吴，啊，是要乱哪久啦？拢无侪时间嘛吼，讲你要乱哪久？啊，伊就讲啊，你今仔日咧足歹创的啦，安怎啦？哎，我搞晕那个照来，你知不知？就你啊。安娜，你道歉啦！安娜，安娜，好、哦、啦，咱即摆看下这就对啦。系啦，安尼就对啦。安娜，啊，我就甲小虎讲，小虎，你恁少年的即摆是安怎？哎，啊，伊就啊小虎就伊去边啊。啊，我伫遐做摄影机，我讲啊，无你过来，你来，你过来，对啦。我后壁遐摊我就无讲，啊，小虎就甲塞去边啊。所以因为我过去无熟悉伊，无熟悉伊啦。啊，所以你咧讲这讲啊，你讲遐乖。真的、啊。这太阳花，啊！这青年议长，嗯，卢秀燕、啊、但是伊伫立法院吼，拢同我笑开。伫抗争的时阵就笑开，啊！我来感觉讲，这怪怪，这少年这还怪怪。啊！来一日啊，安尼一日啊，不，伊等于人咧唱歌吼，伊咧唱迄个足低音的。啊！等下我唱啊悬，伊反差足大啦。啊！所以这个镜头，你讲伫遐咧创啊回事是，你看你就知啦。这就像个江边吼。人去江庙，拢有一个机身的嘛吼，啊，大家就讲到今仔这个济公，这个三太子，啊，去到人要讲进庙的时阵，会起动起来嘛吼，啊，就伊这个人像在路边徛一个，在看，看一半了，哇，我讲个，啊，万不是进庙的，就跟你讲起来，安尼感觉。啊，我阿想我就是讲，哎呀，背他啦，我是讲你背他啦，我是讲。我不是倚老卖老，就是讲我较薄，如果薄的，我做律师的时候，我就熟悉伊啊嘛，所以我拢甲叫小虎嘛，对啊，啊，因咧去个就是讲，嗯，哦，啊，甲阮老大你甲叫小虎，哦，啊，去叫道理啊，唔知伊就安尼徛伫薄啊，我哪里啊，哦，我是讲，嗯，啊，你这是咧，那个地板就是摄影机最多嘛，对啊，啊，我就往后退，我较巧咧，唔知我不让翕，啊，你来。小虎都装一遍，哎呀，唔讲伊哪里哈？这个不好，这个真的不好。等于讲跟他维持的形象，你想我的形象不盖好，我这个粗粗啊嘛，粗粗啦，粗粗啊，等于讲较 local 型的，较直接。因为小黄，你认识我二十几年了，对啊，我你叫我盖，我是要盖安怎？你嘛无咧讲文言文的啦，我无啦，无咧讲迄啦。我的意思是，啊，我都安尼，你要叫我变，我几岁啊？你要叫我盖，我是要盖安怎？我无欠你钱啊，我是要来盖，啊，不是来讲。你这样有一个型啦，哈。是嘛？啊，所以这个就让我觉得。反差就太大了，哇！我一刚瞧伊，那小王脸干嘛讲？哎呦，你怎么变这样？你是不是？伊这样的料吼，蔡正元没甲上歹听。蔡正元讲这样讲，汉奸呐，哦，啊政客啦，啊背骨啦，哦，这种也形容词啦。啊，这江河师傅讲啊，这死啊，这政治生命死亡。有人讲哦，罗廷伟政治生命死于2024年2月1号，终于啊，人民2024年嘛9月20几号，得年，200多天啊，得年200多天。哎，伊为啥物俩红呢？因为伊选举选到不要剩几个位，都是江河师傅，对对，帮伊录一块龙眼大，龙眼大，甲讲哦，即个咱民众大概支持，因为伊的选区哦，虽然我讲伊的选区做特别，伊的选区叫中西东南区，对。前一个立委叫黄国书，黄国书头前个立委叫做林佳龙，迄是绿营是台中市上青的一区个，火车头的火车头的头前老爹，对，中正路啦，即马叫台湾大道，就遐拢老较老的社区就对啦。所以哦，伊只要会当选掉是无简单，所以伊即块食青的票，食时代力量的票呢，即当时林佳龙个是哩做议长呢，即有一挂潜力嘛，刚刚这少年也袂歹呢。这哪呀、啊？卢秀燕呐、啊，
哎，卢小姐嘛听伊啊，庄家呢，一直到庄这些。哦，小芳，你看这个，他这整盘，这我北家也老塞。对，这种在政治上这种整盘啊，都想要的人，结果被整盘每个人都攻击他的时候，他没有赞成，大家问说你为什么不赞成？国民党问他为什么不赞成，他没有反对。绿营的支持者说你为什么没有反对？对啊。然后你弃权，弃权大家说派你去，你去弃权，那你就不要去啊！你去坐在那里做什么？你为什么还弃权？你怎么看这件事？我们小时候都念过一个伊索寓言哦，就是那个蝙蝠以为自己是鸟，那或者是以为自己是哺乳类，那到最后他什么都不是。其实呢，我们看到罗廷伟就是这样，因为他的出身是来自于太阳花学运，他是非常清新，当时年轻，而且他今年才34岁，所以他在上次选立委的时候，就很多台中市民呢，你知道很多这个民进党的支持者喜欢年轻人，觉得刘爱宏笑脸男哈，你的机会，所以就算他当时一差。那个郭炳栋也一样，也觉得说，哎、欸，这个应该不要紧啦，少年人可以一个机会，温和啦，然后又会帮忙倒垃圾，对不对？啊，规工在路的走，拢有看到阿哥那个阿伯阿姐拢爱安尼叫吼，所以他其实是很多的这个民进党的传统的支持者会觉得说要给他一个机会，那个是他当选的，因为在中西东南区，其中是其实比较台中比较偏绿的地方。然后呢，他因为他有蓝营，蓝营其实在过去中西东南区一直选不上立委，然后所以呢，觉得说啊，这个有一个年轻人呢、啊，好不容易，因为国民党是一个非常老的一个政党，年轻人的支持率是非常低的，有一个年轻人要拿国民党的旗帜出来，我也愿意支持他。可是呢，他当时哦、啊，跟民进党应该是推江兆国，对不对？对，也是相对年轻的，轻，而且他也是在地的这议员，对，他。这个他当时他们两个人其实是非常非常竞争很激烈，所以最后用到的就是柯文哲在选前的那一个录影带，让很多当时叫中间选民，事实上我们现在回头看，就是一群呢，就是也不要蓝也不要绿的一群，可能对于台湾未来发展比较没有想法的一群人，我不愿意称他们是中间选民了。那他们就觉得说啊，那既然柯文哲来了啊，我是草啊，那我就挺支持，对，我就挺罗廷伟。所以如果没有柯文哲的那个影片的话，老实讲罗廷伟不会赢江兆国。对，那在中西东南区可能还是会由黄国书当时拉拔出来的江兆国还会继续担任立委。对，所以他这样子啊，简直是他算计太多。他为什么算计太多？他觉得说啊，反正哈、哦、这次的这个预算退回啊，啊差我一票也不会差，对不对？反正也一定会被退回啊。我不举手，我搞不好还可以回头像以前一样，我再拉一些绿营，跟那个绿营讲说，你看我当时我就没有支持退回啊，那所以那个你们以后还要支持我。他每一个都包牌，他学柯文哲一样，学民众党一样，每一个都包牌。但是现在大家看清楚也啰嗦了哦，我觉得他真的是。在这个中西东南区真的没有未来。那特别是江河树、啊、你的好朋友，这个叫 River and Tree 啊，那他 River and Tree 江河树，对对对，他自己他前昨天嘛，终于上电视节目了，他上三立的节目，他没有讲到这个罗廷伟，但是呢，他在他自己的脸书上面把罗廷伟这骂了一顿哦。我觉得这个在的，因为现在本来民众党就已经小草已经很多都已经跑掉了啦。那如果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我觉得他以后没有机会了。我跟你讲啊、哦，罗廷伟不是退出这个程序委员会嘛？对。然后呢，他说不愿意表态嘛，然后作为勇敢的国民党嘛，嗯，你知道他回地方他会怎么讲吗？嗯，他说我没有党预算了。对对。然后他是被霸凌，不是我没有党预算哦，嗯哦，我表达很清楚哦，你不要说我没有我党预算哦，嗯，地方的预算建设、社福、经费，我都没有，这很重要，我都没有党哦，对，台北那个都是政党斗争，对，都是绿色的绿营在斗争我们，对，所以我们在霸凌我们，所以呢，我们不要再谈政治了，我们地方就讲地方，我们就地方的建设，我来服务大家。然后我最关心的就是小朋友，就是老人。嗯，所以台北那些纷纷扰扰这种程序委员会，我就不参加了。嗯，给未来，给未来，阿南公给未来，一定要搁盯上啊，他还是要表态啊，伊嘛是会搁反对啊。哎，罗廷伟老先生甲你讲，你走未去，你走未去啦，这条你走未去啦，你当作安尼，大家拢未关心你。哎、欸，你看你百几个立委啊。这几个去用关心的嘛，这几个算地方算出来，对，地方算出来
很驚的啦，我跟你說台中很驚的。大家還記得嗎？那個時候有一陣子青鳥行動的時候，各地串聯就是要罷免，其實羅廷偉是在台中那幾個，羅廷偉、廖偉翔啊，對，他那個人數最多的，因為他們贏的都不多啊。對對對，啊，還有那個，還有那個湯圖選舉啊，對，還有，你想湯六個立委啊，那六個立委都local的，還有牛許廷，對，那都local型的。小芳，他這個多嚴重呢？你譬如說国民党现在跟他说让他退出程序委员会，这句是叫你翘牙啦，就是说哇，你这跟民进党来抗你，我们国民党的你这个要白了，你不要打程序委员会，我们现在是什么案子到程序委员会，国民党的退两岸人民关系，然后你退什么新的法案进去拢总退，他现在就跟民众党加起来就算他们比较多人，多人嘛，所以我跟他说，我说，程序委员会熬在心里算的，他们就因为程序完备，符合议事规则，就要付委了上一个委员会，大家来删嘛，你要严审的，没关系嘛，大家讲道理，这不是不严的，我人比你比较多，心就说阿哥啦，心。